Hello， 大家好，这是非线性，我是杰森。Mac 的 user 啊，一定知道 macOS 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内建功能，就是 Time Machine。这个每隔一小段时间啊，就会帮你把整部 Mac 备份起来的功能啊。的确，在我脑袋不清醒啊，或者是不小心手残删掉档案的时候啊，救了我好几次。最近啊，我用来备份的外接硬碟啊，资料损毁了两次，也会让我担心啊，我的外接硬碟啊，如果已经资料损毁了。那我这时候啊，又不小心的覆盖了一些档案啊，那我就救不回来了。我用的外接硬碟盒呢，它的界面啊是 USB 3.0， 这界面啊，就算是以前的手机啊，也很少看到。就我所知啊，主流手机大概也就只有神送的 Galaxy Note 3和 S5 有用过而已。在这之后呢，就没有看过啊其他的手机采用过了。理由呢，是它在传输的时候啊，会影响到手机的通讯品质。虽然这个界面啊并没有打入手机的主流，但是在其他的周边啊就蛮常见的。毕竟 USB 3.0 对于传输速度上面啊也是有一定的改进，所以像是外接硬碟这种产品呢，就会去选择这种界面。而这个界面啊最大问题就是在于啊它非常容易松脱，而我的备份资料损毁啊很大原因啊就是在于备份的过程中，可能因为啊我移动了一下主机，就会造成我的外接硬碟啊接口松脱，那这样子呢我备份的资料就失败。反复几次啊，可能就造成我的硬碟的备份资料整个就损毁了。因为啊，已经遇到第二次的资料损毁了，所以我就决定啊，要换一个外接硬碟盒。当然，我就会避开啊，不要再选择这一种长型的 micro USB 的界面了。而基于啊 ，Type C 啊现在已经是主流了，所以呢，我就优先选择了 Type C 的界面。但是更换成 Type C 的界面呢，也不会让我的资料啊在备份的时候啊速度会快一点。原因当然就是你必须要考虑到接口传输线。还有就是硬碟本身的传输速度是否都有跟上。 2.5 寸的 SSD 呢，传输速度啊大概都介于 500Mbps 上下， USB 3.0 的时候呢，传输速度啊就有将近 500Mbps， 而 3.1 的 Type-C 呢，传输速度更是有到 1200Mbps。 但是啊，硬碟速度本身就被限制住了，所以这部分呢，传输速度啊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了。另外啊，这边也有一件有趣的事情啊，你可能要注意一下。我们在挑选 USB 产品的时候呢，我们看到的单位速度啊都是 Mbps 或者是 Gbps， 中间的 B 呢就是 bit， 所以你可以看到啊 USB 3.0 开始啊就有 5Gbps， 但是你在挑选硬碟产品的时候啊，你会发现它的产品描述里面提到的传输速度啊是用另外一个单位计算，叫做 Mbps， 也就是 byte， 所以如果没有特别注意的话，就会以为两边的单位是一样的。而两者的关系啊很简单，就是除以8。像刚刚啊 ,5Gbps 啊除以 8, 你就会得到 625Mbps。虽然是理论值，但是也可以有个概念啊，其实 USB 3.0 的传输速度啊就已经符合 2.5 寸这些固态硬碟的传输速度了。所以这次挑选 Type-C 的界面啊，最主要还是希望它不要松脱而已。如果要搭配 Type-C 的界面啊，讲求更高的传输速度，那就应该要去考虑啊 ,NVMe 这一种产品。而换上这个 USB Type-C 的外接硬碟盒之后呢，的确啊不会像以前一样啊只是移动了一下主机啊就造成连线中断。那至于要买外接硬碟盒呢，还是要买一体成型的，就完全看个人的需求。像我有两三个硬碟啊有不同的用途，使用外接硬碟盒呢可以替换啊就比较符合我的需求。那挑选外接硬碟盒的时候要注意呢，它可以支援的最大容量有多少。另外啊，就是有些产品啊它虽然做成金属外观的，宣称啊散热比较好，但 2.5 寸的硬碟啊，其实你如果不是全速跑，不会有那么高的工作温度。另外啊，就是散热用的金属啊，如果本身没有跟你的发热物啊用散热膏粘贴衔接的话，其实根本就没有什么散热的效果。另外，金属外壳的啊，如果放在包包里面啊，跟你的 Mac 放在一起，没有分夹层的话，也比较容易造成你的装置磨损。所以除了质感以外啊，一般你买塑胶的就可以，价格啊也比较便宜。那如果你是 NVMe 的这种外接硬碟盒啊，那就另当别论。另外澄清一下，刚刚提到的 USB 3.0、3.1 都是以他们刚推出的名称啊来称呼。USB 的制定组织啊，时不时啊就在帮以前的规格啊改名字，像 USB 3.0、USB 3.1 卷 1、USB 3.2 卷 1， 其实都是同样的东西，它就只是换个名字，没有任何实质的改变。那现在最新的改良界面啊，叫 USB 3.2 卷 2 by 2， 这样子的命名方式啊，常常就是让使用者一头雾水。所以各位在挑选的时候呢，除了选择接口的类型以外，也要去注意它上面标示啊实际的理论传输速度啊是多少，才不会有啊错误的期待。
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希望可以帮助到你。我们下次再见，拜拜。